My name is... 我的名字。比利比沃。比利比沃。百地比沃。百地比沃。布朗熊先生。布朗熊先生。星星先生。星星先生。企鹅先生。企鹅先生。考拉夫人。考拉夫人。袋鼠夫人。袋鼠夫人。袋鼠宝宝。袋鼠宝宝。大象宝宝。大象宝宝。傻猴子。傻猴子。他的名字是什么？他的名字是比利比沃。他的名字是什么？他的名字是百地比沃。他的名字是什么？他的名字是布朗熊先生。他的名字是什么？他的名字是星星先生。他的名字是什么？他的名字是企鹅先生。他的名字是什么？他的名字是考拉夫人。他的名字是什么？他的名字是袋鼠夫人。他的名字是什么？他的名字是袋鼠宝宝。他的名字是什么？他的名字是大象宝宝。他的名字是什么？他的名字是傻猴子。你的名字是什么？我的名字是比利比沃。你的名字是什么？我的名字是百地比沃。你的名字是什么？我的名字是布朗熊先生。你的名字是什么？我的名字是星星先生。你的名字是什么？我的名字是企鹅先生。你的名字是什么？我的名字是考拉夫人。你的名字是什么？我的名字是袋鼠夫人。你的名字是什么？我的名字是袋鼠宝宝。你的名字是什么？我的名字是大象宝宝。你的名字是什么？我的名字是傻猴子。In the classroom， 在教室里。教室，教室。铅笔，铅笔。钢笔，钢笔。标记笔，标记笔。
这是什么？这是一支铅笔。这是什么？这是一支钢笔。这是什么？这是一支标记笔。This clip was a free sample, but paying subscribers can have it all. Numbers 1 to 100.数字一到一百，一，一，二，二，三，三，四，四，五，五，六，六，七，七，八，八，九，九，十。十，十一，十一，十二，十二，十三，十三，十四，十四，十五，十五，十六，十六，十七，十七，十八，十八，十九。十九，二十，二十，二十一，二十一，二十二，二十二，二十三，二十三，二十四，二十四，二十五，二十五。I'm hot. I'm cold. 我很热，我很冷。高兴，高兴。伤心，伤心。马马虎虎，马马虎虎。生病，生病。困，困。无聊，无聊。热，热。冷，冷。孤单，孤单。生气，生气。饿，饿。渴，可。我很高兴，我很高兴。我很伤心，我很伤心。马马虎虎，马马虎虎。我生病了，我生病了。我很困，我很困。我很无聊，我很无聊。我很热，我很热。我很冷，我很冷。我很孤单，我很孤单。我很生气，我很生气。我很饿，我很饿。我很渴，我很渴。你今天怎么样？我很高兴。你今天怎么样？我很伤心。你今天怎么样？马马虎虎。你今天怎么样？我生病了。
你今天怎么样？我很困。你今天怎么样？我很无聊。你今天怎么样？我很热。你今天怎么样？我很冷。你今天怎么样？我很孤单。你今天怎么样？我很生气。你今天怎么样？我很饿。你今天怎么样？我很渴。Colors lesson. 颜色课堂。红色，红色。绿色，绿色。黄色，黄色。苹果，苹果。红色的苹果，红色的苹果。汽车，汽车。红色的汽车，红色的汽车。书包，书包。绿色的书包，绿色的书包。This clip was a free sample. You can watch the full video by clicking this button here. Shapes lesson. 形状课堂。圆形，圆形。正方形，正方形。这是什么？这是一个圆形。这是什么？这是一个正方形。这是什么？这是一个圆形。这个圆形是什么颜色的？这个圆形是蓝色的。This clip was a free sample. You can watch the full video by clicking this button here.To become a paying subscriber to our new channel, youtube.com/busybeaversTV. Or become a paying subscriber to our website, busybeavers.com. Also available on a DVD from our online shop. Counting practice. 数一数，练一练。一个苹果，一个苹果。两个苹果，两个苹果。三个苹果，三个苹果。四个苹果，四个苹果。五个苹果，五个苹果。六个苹果，六个苹果。七个苹果，七个苹果。八个苹果，八个苹果。九个苹果，
九个苹果。十个苹果。十个苹果。一个苹果。一个苹果。两个香蕉。两个香蕉。三个橙子。三个橙子。四个柠檬。四个柠檬。五把椅子。五把椅子。六辆汽车。六辆汽车。七支钢笔。七支钢笔。八个杯子。八个杯子。九支标记笔。九支标记笔。十颗星星。十颗星星。十一个苹果。十一个苹果。十二个香蕉。十二个香蕉。十三个橙子。十三个橙子。十四个柠檬。十四个柠檬。十五把椅子。十五把椅子。十六辆汽车。十六辆汽车。十七支钢笔。十七支钢笔。十八个杯子。十八个杯子。十九支标记笔。十九支标记笔。二十颗星星。二十颗星星。The color game. 颜色游戏。这是什么？这是一个苹果。这个苹果是什么颜色的？这个苹果是红色的。这是什么？这是一个铅笔盒。这个铅笔盒是什么颜色的？这个铅笔盒是蓝色的。这是什么？这是一把雨伞。这把雨伞是什么颜色的？这把雨伞是粉红色的。汪汪Wah. Wah. Oh, subscribe. In the park. 在公园里。公园。公园。足球。足球。球门。球门。这是什么？这是一个足球。这个足球在哪里？足球在公园里。这是什么？这是一个球门。这个球门在哪里？球门在公园里。
这是什么？这是一个网球。这个网球在哪里？网球在公园里。Welcome to the YouTube sampler of our Busy Beavers series, Chinese! Level 1! Have fun teaching and learning Chinese Mandarin with our videos! And don't forget to subscribe! Rooms in the home. 家里的房间。卧室。卧室。浴室。浴室。客厅。客厅。餐厅。餐厅。厨房。厨房。这是什么？这是一个卧室。这是什么？这是一个浴室。这是什么？这是一个客厅。这是什么？这是一个餐厅。这是什么？这是一个厨房。In the bedroom. 在卧室里。卧室。卧室。台灯。台灯。立柜。立柜。这是什么？这是一盏台灯。这盏台灯在哪里？这盏台灯在卧室里。这是什么？这是一个立柜。这个立柜在哪里？这个立柜在卧室里。这是什么？这是一个闹钟。这个闹钟在哪里？这个闹钟在卧室里。When you subscribe to the Busy Beavers channel, you'll get a cool new song video like these every Monday. Or an educational kindy lesson video like these. So what are you waiting for? Click that button to start learning and having fun. And subscribe to Busy Beavers. In the bathroom. 在浴室里。浴室。浴室。杯子。杯子。淋浴。淋浴。这是什么？这是一个杯子。这个杯子在哪里？这个杯子在浴室里。这是什么？这是一个淋浴。这个淋浴在哪里？这个淋浴在浴室里。这是什么？这是一个洗脸盆。这个洗脸盆在哪里？这个洗脸盆在浴室里。You can buy this video on a DVD from our website, busybeavers.com.
in the living room. 在客厅里。客厅。客厅。风扇。风扇。台灯。台灯。沙发。沙发。扶椅。扶椅。茶几。茶几。杯子。杯子。电视。电视。画。画。电话。电话。吸尘器。吸尘器。这是什么？这是一台风扇。这台风扇在哪里？这台风扇在客厅里。这是什么？这是一盏台灯。这盏台灯在哪里？这盏台灯在客厅里。这是什么？这是一个沙发。这个沙发在哪里？这个沙发在客厅里。这是什么？这是一把扶椅。这把扶椅在哪里？这把扶椅在客厅里。这是什么？这是一个茶几。这个茶几在哪里？这个茶几在客厅里。这是什么？这是一个杯子。这个杯子在哪里？这个杯子在客厅里。这是什么？这是一台电视。这台电视在哪里？这台电视在客厅里。这是什么？这是一幅画。这幅画在哪里？这幅画在客厅里。这是什么？这是一个电话。这个电话在哪里？这个电话在客厅里。这是什么？这是一台吸尘器。这台吸尘器在哪里？这台吸尘器在客厅里。In the dining room. 在餐厅里。餐厅。餐厅。蜡烛。蜡烛。鲜花。鲜花。这些是什么？那些是蜡烛。蜡烛在哪里？蜡烛在餐厅里。这些是什么？那些是鲜花。鲜花在哪里？鲜花在餐厅里。这些是什么？那些是书。书在哪里？书在餐厅里。Did you know that our new paid channel has no advertising? Our paid channel? What's that?
Well, that's our new YouTube channel, where you can see lots of cool stuff that's not available on our free channel, and with no advertising. But I have to pay for it. I don't like that. But do you like everything we've ever released on our DVDs, our website, and our free channel, all in one place? Well, of course. That's hours of kids' learning material. How much does it cost? It's only $1.99 US a month for the full version of every Busy Beavers video we've ever created in HD and with no advertisements. Hello! Since 2005, children all around the world have been learning their ABCs, 1-2-3s, colors, shapes, days of the week, and more with Busy Beavers. Our videos have been seen over 500 million times on YouTube. Now that's education gone viral. Tell them about the new languages we teach. Right. We've translated our English learning videos into Chinese, French, Korean, and many more languages coming soon. It's a global community after all. Oh, that's totally worth $2. You can try it out first before you buy. Too late. I just subscribed. Looks like he's a busy beaver. Click this button and you can be a busy beaver too. In the kitchen. 在厨房里。 厨房筷子叉子这些是什么那些是筷子筷子在哪里筷子在厨房里这是什么 这是一把叉子。叉子在哪里? 叉子在厨房里。这是什么? 这是一把刀。刀在哪里? 刀在厨房里。This clip was a free sample. You can watch the full video by clicking this button here to become a paying subscriber to our new channel. YouTube.com/BusyBeaversTV or become a paying subscriber to our website, BusyBeavers.com. Also available on a DVD from our online shop. Playing games. 玩游戏 棒球 棒球 足球 足球 网球 网球 篮球 篮球 电脑游戏 电脑游戏 牌 牌 比利比沃在哪里? 比利比沃在公园里 比利比沃正在做什么? 比利比沃正在打棒球。百地比沃在哪里? 百地比沃在公园里。百地比沃正在做什么? 百地比沃正在踢足球。袋鼠夫人在哪里? 袋鼠夫人在公园里。袋鼠夫人正在做什么? 袋鼠夫人正在打网球。
考拉夫人在哪里？考拉夫人在公园里。考拉夫人正在做什么？考拉夫人正在打篮球。星星先生在哪里？星星先生在卧室里。星星先生正在做什么？星星先生正在玩电脑游戏。布朗熊先生在哪里？布朗熊先生在厨房里。布朗熊先生正在做什么？布朗熊先生正在玩牌。Playing instruments. 演奏乐器。吉他，吉他，钢琴，钢琴，小提琴，小提琴，比利比沃在哪里？比利比沃在卧室里。比利比沃正在做什么？比利比沃正在弹吉他。百蒂比沃在哪里？百蒂比沃在餐厅里。百蒂比沃正在做什么？百蒂比沃正在弹钢琴。Welcome to the YouTube sampler of our Busy Beaver series, Chinese, Level 1.Have fun teaching and learning Chinese Mandarin with our videos. And don't forget to subscribe. Simple actions. 简单的动作。散步，散步，跑步，跑步，比利比沃在哪里？他在公园里。他在做什么？他在散步。百蒂比沃在哪里？他在公园里。他在做什么？他在跑步。你在哪里？我在公园里。你在做什么？我在散步。你在哪里？我在公园里。你在做什么？我在跑步。Eating and drinking. 吃东西。沙拉。沙拉，谷类食品。谷类食品，爆米花。爆米花，水。水，果汁。果汁，汽水。汽水，吃沙拉。吃沙拉，吃谷类食品。吃谷类食品，吃爆米花。吃爆米花，
喝水喝水喝果汁喝果汁喝汽水喝汽水星星先生在哪里他在卧室里他在做什么他在吃沙拉百地比沃在哪里他在厨房里他在做什么他在喝果汁企鹅先生在哪里他在公园里他在做什么他在吃爆米花企鹅先生在哪里他在餐厅里他在做什么他在喝水百地比沃在哪里他在厨房里他在做什么他在吃谷类食品星星先生在哪里他在厨房里他在做什么他在喝汽水比利比沃在哪里他在餐厅里他在做什么他在吃沙拉比利比沃在哪里他在卧室里他在做什么他在吃谷类食品布朗熊先生在哪里他在客厅里他在做什么他在吃爆米花喝汽水和看电视你在哪里我在卧室里你在做什么我在吃沙拉你在哪里我在厨房里你在做什么我在喝果汁你在哪里我在公园里你在做什么我在吃爆米花你在哪里我在餐厅里你在做什么我在喝水你在哪里我在厨房里你在做什么我在吃谷类食品你在哪里我在厨房里你在做什么我在喝汽水你在哪里我在餐厅里你在做什么我在吃沙拉你在哪里我在卧室里你在做什么我在吃谷类食品你在哪里我在客厅里你在做什么我在吃爆米花喝汽水和看电视Playing review. 动作词复习。
弹吉他，弹吉他，玩牌，玩牌。百地比沃在哪里？他在客厅里。他在做什么？他在弹吉他。比利比沃在哪里？他在厨房里。他在做什么？他在玩牌。你在哪里？我在客厅里。你在做什么？我在弹吉他。你在哪里？我在厨房里。你在做什么？我在玩牌。汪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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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veryday activities. 日常活动。看报纸。看报纸。学习数学。学习数学。布朗熊先生在哪里？他在客厅里。他在做什么？他在看报纸。比利比沃在哪里？他在教室里。他在做什么？他在学习数学。你在哪里？我在客厅里。你在做什么？我在看报纸。你在哪里？我在教室里。你在做什么？我在学习数学。You can buy this video on a DVD from our website, busybeavers.com. Park test. 小测验，在公园里。这些是什么？那些是秋千。这是什么？这是一个滑梯。这是什么？这是一副网球拍。这是什么？这是一个网球。这是什么？这是一个网球网。这是什么？这是一个棒球棒。这是什么？这是一个棒球。他叫什么名字？他的名字是比利·比沃。他叫什么名字？他的名字是袋鼠夫人。他叫什么名字？他的名字是百地比沃。他叫什么名字？
他的名字是企鹅先生。比利比沃在做什么？他在散步。袋鼠夫人在做什么？他在打网球。百蒂比沃在做什么？他在滑冰。企鹅先生在做什么？他在打棒球。Skip ad. Skip ad. Are you tired of watching ads before every video on YouTube? Oh, they're very frustrating. I know. Well, Busy Beavers have a new channel, Busy Beavers TV, where all of our kids' learning videos are in HD and ad-free. So let me get this straight. YouTube.com/BusyBeaversTV has all of the Busy Beavers song videos. Yeah. And all of the kindy lesson videos. That's right. And I can learn to speak English, Chinese, Korean, Spanish, and more. Yes. And there's no ads. No ads. No pop-ups. No pop-ups. And no commercials. All of the great content from our free channel in HD and ad-free. That's it. I'm clicking that button and I'm not kidding. Do it. YouTube.com/BusyBeaversTV for kids learning videos in HD and ad-free. Bedroom test. 小测验，在卧室里。这是什么？这是一盏台灯。这是什么？这是一个闹钟。它叫什么名字？它的名字是百蒂比沃。它叫什么名字？他的名字是大象宝宝。百蒂比沃在做什么？他在唱歌。大象宝宝在做什么？他在睡觉。汪汪汪Oh, subscribe. Living room test. 小测验，在客厅里。这是什么？这是一个吉他。这是什么？这是一台电视。他叫什么名字？他的名字是比利比沃。他叫什么名字？他的名字是企鹅先生。比利比沃在做什么？他在弹吉他。企鹅先生在做什么？他在看电视。